可以给你拿这个，你就拿着就好了。然后我们怎么走？不知道。我们走这楼梯上去要不要？先从那边看吧。好。对，这边有一些以前的凉亭。是吗？你走 7，最早七星。七星会在这边打广告。我觉得应该都是在上面，应该都是出去的楼梯，而且上面很多那个铁皮屋的。先绕下面吧。我觉得下面应该是他们的那个，就是工程的那些商业的车辆这样子。直接往上吧。我说我们直接往上吧。有没有什么东西？亮亮的。没有。刚刚亮亮的。我们直接走上去。有星星耶。直接往上。好吧。我想说，下面应该是那个我们一般游客走的地方，这样小心啊。不要踩旁边。旁边有青苔。会有人注册吧？也太屌了。游民。应该是游民。一个游民了。这是谁的婚纱照？还真的有床哎，真的有人会住在这种地方，也是屌。屌爆了，真的，他的屌爆。有小狗。那边。右边，而且他生气了。好吧，我们走吧。我看到那个乐园的路在前面。好，我们走。有小狗。热气。好吧，我们往那边走。这边。我们往前面3个楼梯走上来好了，然后绕过那只小狗。应该有 baby， 不然它不会那样叫。对。在这边生 baby 也是够屌。拜拜。拜拜。这样是宝宝了，但宝宝不说。因为宝宝不会说话。但宝宝不说。
拿那个会很重啊。不会。它有夜视功能吗？没有，这是人造。我是最怕这时候有蛇出来，哦，对，他们刚才一直说小心有蛇。但其实都还好。对啊，蛇被咬，赶快叫他们打119。来不及了啊！外面好多狗在看我们。狗狗们，安安，狗狗安安，他们也不敢进来。对啊，人太黑了。但是刚刚那只狗怎么会这么敢出现呢？然后它是黑夜的小狗。下雨吗？有下雨吗？真的有啊。在积压。可是，好像不是。哪有？你看我们走下去。有没有人住土城的？有下雨吗？我靠，你车到了。没下雨，没下雨。我们要进厕所。但他乐园都在哪？靠边。有啊，前面有阶梯。你走阶梯上去。好多。每个地方都不一样。是这个女厕吗？有人说先去厕所再说。但这不是女厕，它外面标男厕。对。对啊。它跟男厕女厕分开了，就自己才敢。没有雨，一直无雨。游乐园道，这条路应该是以前游乐园的主要道路吧。因为这边有些游乐设施。以前的那个。你的是火车。我们往上走。往上走，小心这里。虽然说好像有人走过痕迹，但是比较少。狗叫个不停。我想，它是不是一条路一直接下去啊？有东西，游乐园不敢这样设计。前面，这边看看。两个人去啊？不然正常来讲，都是我一个人来。不是，找你打比。
鬼屋旁边的地方。这也是豆角。你有什么感觉吗？我头会晕啊。头会晕。但是那山上风比较低谷，高山真的。应该吧。这边比较凉的一点，而且空气中带很多的湿气。有没有人以前玩过南京游乐园的出来吃点山点？停，就没有青蛙声，马上我。不知道怎么往回走。环境还蛮好吃的。这里应该有人走过的，因为它这个树是有吃的，只是切掉的树之间又有蜘蛛网，表示很久没有人看。超大，超大什么？蜘蛛网。对啊，就是很久没有人看。这里有蜘蛛网，真的比较猛。人家探险的不会走。他们其实有上在米狗这边，他们走大条路上。有武器就是观众啊。我前面有上面有个屏障。这个。走个鬼屋好像在爬山一样。上面路，你在干嘛？这好像有人家的太远，对吧？这应该还有住人，因为他们有那些太远，而且是有种植的情况，而且非常的完整。红菜，这对女生很好。对女生很好。对，为什么？补血。哦。对，它是那个红水。红菜可以做红水。他说什么第一烤肉区？第一烤肉区。哦，我们武器就在这了。我感觉这样子是在往下走哎。我们刚刚应该可以从那边绕上来，应该是这样走就可以了。应该是哦。就走大条路这样。然后我们现在往上走，因为往下走是第一烤肉区。这要不要跟我拿？没关系啊，走。那个手电筒不要照到那个上面，它会失焦。好。这门要往哪走？
觉得左边那边上去就是菜园，然后右边那边上去的感觉。本来在打地址，蜀山区南天母171巷20号。正确。我觉得应该是走那个大楼梯上。想睡觉。这个地方睡着？不知道，我想睡觉了。今天太早起。我今天也很早起来，今天6点就起床。很不正常，我平常都很晚才睡。没有特别感觉，感觉就是比较少人来的。够嗨皮。有一个房子。有一些房子，好像有碰碰船不是碰碰船，就只是个水塘。他们那条是滑水道吗？那边那个好像是哦。那滑水道怎么没有头，没有尾？坏掉了吧？这个人家叫左边好像有路，往左边，这个右边。对，我靠，还要1000块，不是还1块钱才能上个课。这里有房子上面。不好意思。没有什么东西。空无一物，还有在一下，往上走。你觉得我们往上走到哪里就好了？我们对这个地方一点概念都没有。还是我们白天做功课，我们先下去好了，因为这样走的话也不知道怎么走。你认为呢？不知道。我觉得先下去了。这边没路哎。对吧？南天不就这样子吗？他没有其他游乐设施了吗？多分钟了。去看一下。
想说进去厕所看一下，你在外面帮我把关。我三尿点也要带进去的。你可以照一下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这里是男生还是女生？看一下女生。你是走进去？不是啊，这淋浴间呐。有人说基本上就只到滑水道那里，这也是淋浴间。他说身体洗先冲完后再进游泳池，而且他的那个字还用右写到左，应该有一段时间了。台湾是什么时候改用右写到左？到厕所突然断线，是，现在超钝的，好吧，先走出去吧。换成坏，换成那个台湾大哥大，看能不能。应该比较顺吧。有希望，及格，3个，有4G 就好了。人家讯号不佳，正好快走，好正常。厕所不是有人被分析，但我们找不到厕所，他说基本上到这个游泳池这里就没了。啊，是啊。原来蓝天舞就这样。飞过去，哪只虫飞过去？我们等下离开前去刚刚那个厕所一下，看一下。我进去看一下。你要绕那一圈出去啊？等一下，直接掉。对，不好意思，谢谢。OK。直播绑鞋带啊，我不会绑蝴蝶结，所以我只会2个弄在一起，再捆起来。这个现在是温馨绑鞋带的时间。你前面有蜈蚣，小心啊！看到？小只的，小可爱。是哦。这边，跑走。长得比10点1狗还高，就这个感觉啊，就是登山步道。Go hiking。没事，我看那个灯有没有在亮。因为现在逛完了，我们现在能逛的就只剩那个厕所了。刚刚有观众说，南乐园就到那个滑水道就结束了。你们南乐园那个里面设施这么简单，难怪对他没有什么影响。可能也不好玩吧，没有人玩。像那个